美女，哎，这个铺子是你的，啊，能不能在你们家摆下摊嘛？摆摊我这马上都要周去了。关门了啊，我现在又不摆，剩你好几百了。我明天早上。明天早上，明天早上正是忙的事，我们都搞不赢。你随便给我找个位置嘛，就是有个边边角角也行。你摆啥子嘛？卖鱼，就只要这么宽。那那只不要这么嘛？那只脚啊，啊，可以吗？要收摊位费哦。啊？收摊位费收好多钱？20块钱。你这样子，我就不给你拿钱了，然后你跟我拿点钱。啊，我要给你拿钱。我跟你讲啊，我是一个钓鱼的，就是你把钱给我去钓鱼，然后钓完鱼拿到你这儿来卖，卖了分钱。不，我很专业的，钓鱼很厉害的，我给你看嘛，我有视频，就是我们平时钓鱼会拍一些视频，你可以看一下。这个一扯一个，一扯一个的，就是这么大的鲫鱼。是不是哦？是，就是你投个100-200，然后我们钓几十斤拿到这里来卖，要卖好几百块钱，你有可能连本带利就要挣100多，你收20块钱摊位费，是不是嘛200多都可以买好多鱼了。这200多能钓好多鱼啊？不，真的，你少投点嘛。50块钱的嘛。50块钱太少了，你投100。你看哈，你投100块钱，我们去钓鱼，钓几十斤拿过来卖，卖几百块，是不是？真的，我不骗你，你看到我这个视频的吗？100块钱啊，可以的，没问题的，100块钱又不多，好吗？但是你要先给我钱。那你跑了啦？你现在不给我钱，我怎么去钓嘛？是吧？你要先给钱钓鱼的，不会跑的。你这样，你怕我跑是吧？啊，我们附加一个联系方式，然后你把钱转给我，对不对？好吗？哦，你扫，我扫你，啊，收你100。啊，明天的真的不会跑吗？不会跑，你明天有个9点钟我就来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没问题哦。老板，哎，那个哦，钓鱼，那个钓噻，咋钓的今天？今天388，钓多长时间5个小时。钓2个小时。哎，不能行，我跟你说嘛，这样子，从今天开始，你来，不管是钓1分钟，还是10分钟，还是1个小时，都是你报价。好多钱吗？388，分儿都不得给你少。我都少钓时间了的嘛。哎，不得行，你钓1个小时，钓1分钟都是个钓。388，一分钱都不少。哦，你要钓？那我就把时间钓够5个小时嘛。哦，好嘛，还是可以拿走噻。可以，鱼活鲫呀。是啥子鱼啊？今天？鲫鱼。啊，鲫鱼。你看一下收到没有？收到了。钓够时间，不管我钓多少，你不能吼。好，我不得吼。哦，好。2包散炮，计数加个15毫升，新款的治鱼剂，15毫升鲫鱼酒，然后我们加0.4的水，搅拌均匀。搅匀之后哈，来一点这个鲫鱼米牛窝，很关键的东西。再快速来一遍，快锯，薄薄的撒一丢丢，再来一遍。开这个虾拉个25下左右，拉好的虾给它怼出来，松叶哈，这个要往里面怼一点，然后再来一点鲷鱼、虾滑叶，再来一点，搞进去之后快速的搅一下，是要加点这个虾滑粉收一收水的，然后再搅一遍，好，状态就出来了。主线2.0，子线0.2的碳性大力马，9号暴力秀，浮漂用的就是大戟的3号，2.9克吃鲜，挑了2目，就钓1、2、3目就行了。我们待会儿的思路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拉着虾滑，然后就带着这个散炮，一直抛频率打接口，没口就扬竿，没口就扬竿。好，开始哈，不做窝，抛几分竿呢？就抛一个这个8分竿就行哈，不能抛得太近了，因为这个底下这个地氧太凶了，你抛太近，那个散炮会充气跑。来踩，哦哟，这条大，这条安逸。来踩。哇，这条大，这条环起上来的。现在就是只要我们的动作快，姿势帅，没有悲伤，全是爱。啥？你还不上来啊？来嘛，你看嘛，这是啥嘛？哎，加速，不能跑了！我就加速。因为一条鱼好几块钱呢。And the night is right then, and the lights are shining.
来嘛！哦哟，这条板的有点凶哦。来踩，这条可以。来啦 ！Come on！来嘛，还空杆，不要脸！来踩！哦哟，好大！哦哟，这条有1斤。来踩！别烦噻，大哥！来踩！哦哟，好大！哦哟！哦哟，好安逸啊！可以了吧？收竿，时间差不多了哈。我们今天赚老板好几十斤鱼哈，把这个鱼装了，咱们马上就把它养起来，明天早上卖鱼。我有点晚，有点晚。哦，没事没事，哎呀，赶得起赶得起，先把这个抬下来。就是来的有点晚，总共钓了有个6、70斤鱼，我都不知道卖得完不。你想买鱼哇？鲫鱼。好钱呢？7块。买3个嘛？要3条啊。好，你稍等一下，然后你负责收钱，没问题啊。3条嘛，要不我给你宰。好。如果一下。要4条不？来嘛。21元7，21块钱。好多钱斤？7块钱一斤，娘娘。就反正都是自己钓的，就便宜卖。14块6，14块钱。你钱给他就行哈，钱给他。这个真的卖10几块，进价都进不到。鲫鱼7块钱一斤啊！你要大点吗，小点？大一点的。大一点的，我给你挑一下，反正现在还将就还多，我就给你挑一下。7块钱一斤。哦，好，自己钓了。好了。我们自己去鱼塘里钓的，不然咋这么便宜嘛？你稍等一下，不要着急哈。12块8，12块钱，25块1，25。来，给你拿好。你这个15块。哦，你这个15元。有小的。哦，称一下嘛。26块钱，26块6。好，我给你拿好，你钱给他就行。7块钱一斤。子弹。哦，这个没有，这个8两的样子。6块6给6块钱。11块3，11块钱。啊，对你那个19块多，19，11块3毛钱。哦，11块。6块7，6块钱，反正零头我都不收，无所谓。你拿好，搞几条啊？哪条就是？行，鲫鱼7块钱一斤钓的，但是你们自己要拿回去弄一下。这条行不行？钓个大点的嘛，稍微。我给你挑嘛，这条嘛。这个估计也就7块，哎呦，1斤多了这个鱼哟，看吧，7块4毛2，7块钱。好，你拿好，搞2条啊？7块2条啊，就这条嘛。好，7块9，7块钱，零头都不收哦，反正无所谓。搞2条鱼啊？你要几条？2条嘛。都钓的就便宜了，他们卖10几块，还是给10块钱嘛，难得真，要怎么嘛？我给你谈一下嘛。你谈嘛，你看嘛，10块9毛9。啊，还是10毛9块钱嘛。哦，我这有点吃啊。你这个也一样，对了，我跟你说不想亏。没有，我怕你们吃亏。你看我们吃好多亏。哎，7块钱一斤鲫鱼，一条也行，只要不称半条，我都可以。称半条我就搞不到事了，我就不会了，行不行？好，好，熬汤没问题的，你放上去嘛，放上去不动嘛，5块钱，5块1，5块钱，哦，就还剩了3条鱼，这我就给你吃了嘛。好嘛。哦，然后我们算一下钱，到底卖了好多钱。你先把现金拿出来数一下嘛，每次卖鱼数钱最开心了。来吧，这么多。这么多。我给你上手了369。369。啊。马上啊，369就算是370嘛。啊。就差不多400了嘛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00。1、2、3、
3、4、5、550、560、620，应该在630的样子。630，哇，630有点多，今天钓了那么多鱼。630，我们现在算个账哈，我们钓费是380，630减去钓费398，就是400块嘛，利润是230块钱。你投了100给我是不是？就是我分的话，230除以2，115，就是你投100，你再挣个115，就总共就是215。你手机上搜的是多少钱吗？369。369减去215，还有154，就是你现在手机上已经收了369，你连本带利是应该得215，你再转145给我，然后这个钱是我的。你想一想是不是没问题？你总共投100嘛，然后连本带利收215嘛，可以吗？那你转我。哇，这钱太多了，兄弟们好，我们今天搞了100多块钱，收工。